从小到大，我总是惹哥哥生气，可是每次惹他生气，只要我哭一哭，他就一点脾气都没了。当时反过来哄我，但是以后不管我流多少眼泪，他都不会回来了，也没有人会再宠着我。我宠你，我会像你哥一样对你好。像我哥？啊，不对，我不是说我把你当成妹妹，我是说我会比杰对你更好。你跟我过来。